這款咖啡機具有24小時沖泡程序，每天早上都會自動沖泡咖啡，只需在前一天晚上進行設定並選擇預設時間即可開始操作。沖煮濃度控制讓你可以選擇普通或更濃的咖啡口味。這款滴漏式咖啡機具有35分鐘保溫功能，並會自動關閉，不鏽鋼外觀使裝置脫穎而出。星號24小時預設啟動功能，星號35分鐘保暖，星號1.5公升容量，12至15杯份量，星號咖啡濃度控制，星號不鏽鋼外殼、過濾杯、出水口噴嘴，星號防漏水設計，星號電子控制、LED顯示屏，星號電子操作，星號 LED顯示屏，星號220/240D 50斜線60Hz，星號產品保養期1年。